大家好，欢迎继续回到我们的讨论。今天我们讨论的话题呢是区块链的全球协同的应用场景和前沿科技啊。那么刚才我们讲了这些这个区块链的种种吧，现在我们一起来谈一下这个区块链的社会价值啊。区块链可以说是从以前的信息互联网到了一个价值互联网。那么价值互联网这块呢，我们来讨论一下它的社会价值。因为吴总，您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知道您是一个很有愿景的人，但是当您的企业跟区块链这个可以在就是用区块链的技术的时候，您希望实现什么样的社会价值呢？这可以从我们的这个愿景能看出来，就是说如果能够通安否能够嫁接或者说利用这个区块链技术和区块链的这些规则和整个推动这些规则运转的这些手段，所以用足了之后呢，就是我们的信任体系如果能够搭建成信任体系，我刚才讲了没介绍完，就是它的底层是人际信任链，也就是我们讲的熟人圈。第二层呢就是信息体系，也就是说信息和信任它有一个正相关关系，就是说如果你是一个不能让消费者看到真相的一个市场，那你这个市场当中的任何一个决策你都无法获得消费者的信任。也就是说信任和信息的披露它是有一个正相关关系，信息的披露量一旦突破了某一个瓶颈或者突破了一个限度，达到了一定量的时候，信任就形成了啊。这是第二层，是信息体系。第三层是叫政策和机制，就是说你能不能规定一些政策，培养一些机制，这些政策和机制呢能够帮助那些按照你那个这个规范呢做了好事的这些好人呢能有所回报，从而能够推动整个这个生态呢能够良性循环，这信任体系就形成了。所以这是第三层级。那最后一个层级就是叫技术体系。技术体系除了可回溯啊，除了其他很丰富的其他各种互联网或者说其他高科技手段，我们现在看起来区块链技术呢是最直接的最有效的能够推动信任能否形成的一个手段。这时候呢区块链技术就变成整个信任体系的抓手了。好，一旦信任体系这个形成了，整个这个生态的良性循环形成了之后，那消费者我出于我自己健康的需要，我一定希望全中国或者全世界的生产者都能够不再使用对环境对土壤对人类有伤害的这些化肥农药除草剂乱七八糟这些东西啊。那也就是说最后是环境变好了，因为更多的越来越多的生产者按照消费者的这种驱动，按照消费者这个标准排斥了这个化肥和农药以后，中国这块家园或者说地球这个家园整个人类生存的这个空间呢它就被保护住了。这是自然角度。那同样让好人去做好事，而且还能有好报，能够让良币来驱逐那些劣币的时候，整个社会这个道德环境呢也变好了。所以一个客观环境一个社会环境都会朝好的方向去走，这就是最大的一个贡献啊！我觉得，我觉得吴总是个非常理想主义的企业家啊。那其实我们现在看到区块链，真的是多数人去投入到区块链这行业，其实就为了一个目的，挣大钱、挣快钱，真的是这样子啊。那现在这个龚博士，您刚才讲了技术层面，包括您自己所了解的这个，你觉得说？在未来来讲区块链尤其像实体区块链啊，它的社会价值应该怎么能够去让大家更多的人达成共识体现出来呢？你刚才说这个想挣大的钱呢，我觉得挣到了就挣到了，没挣到的可能比较的玄乎。现在你看外边喊着大声使劲喊的都是很早前就已经有意无意的买了一些币的人，现在在喊忽悠着其他人进去的，后来跟的可能就被隔了韭菜了。就是这个，我是觉得说他的其实区块链这个事儿呢，就是我就不讲的吴总那么高大上的那么贡献对社会有影响，但是有几个很具体的我认为
效果。第一个效果就是说，在研究和技术上，你会发现说，分布式系统包括共识算法这些东西，就这些东西哈，包括你比如说密码学里头90年代初提出来的是所谓零知识计算 （zero knowledge proof） 这个东西，我觉得我们当时做研究就是别就是都是当然是别人提的，这提出来我们都觉得是不太现实的，当时就觉得说啊，每个人有一个公钥系统那是瞎扯，对吧？不太可能的，所以很多东西都做了一段时间就放在一边上了。那你就发现说，现在通过区块链这件事情，很多就是专家什么又开始重新对这个领域专注，然后现在有很多博士的学生，包括什么 Stanford、 Berkeley、 麻省理工一堆人就开始对这方面已经有不少的新的创新，所以我觉得它带动了，就是首先它带动了一系列的学术界的又一些创新。这个另外就是说，它开始在某些行业颠覆一些现有的结构。为什么呢？就是说，你看到很多社会上的结构，实际上它是都是有一个中心化。我刚才说了，去中心化不是区块链的必然这个特征。但是呢，它可以是去中心化的这么一种形态。那你发现说，有些时候你确实是没有一个可以，就是你不想让一个可靠的，就是譬如说吧，我给你举一个例子，你想上网，你想去 Google.com， 譬如说，你怎么知道 Google.com 在哪儿啊？那在所谓的设计里头，就有一套系统说啊，你在计算机上打 Google.com 以后，就 somebody 要告诉你说 Google.com 在那儿。然后你去了，然后呢，然后又 somebody 告诉你他有个公钥的证书，然后你俩人一弄了个秘密通道，然后别人也看不到你跟 Google 问什么，比如说啊，这个所有这些东西的设计都是中心化的，就是说你得信任 somebody， 但是你怎么知道那人是谁？所以经常出现这种情况，就是被人家给骗了，就所谓防火墙上哪儿，人家给你骗了，说 Google.com 在这头呢啊，我是 Google.com。 所以像这种东西，实际上通过区块链的技术应该是完全可以颠覆的。就是说这个实际上也不复杂的，实际上就是说我为什么我不能作为一个单独的互联网用户能够单独的去验证 Google.com 现在到底是在哪儿，这个事情其实是很简单的，对吧？但是因为没有区块链，这之前大家觉得说不太可能，一定是我得信某一个机构，那现在就可以不用去信了。所以我觉得第二个就是，我认为是在对某些的结构，这个会产生一些冲击。你包括银行，比如说，凭什么我们把钱一定要放在银行那儿？然后凭什么他也不给我多少利息，还要收我的手续费？然后我转一个钱，他要收很多的费用，对吧？那现在就已经有很多人开始 Ripple 这些公司去开始去颠覆它了。我觉得就是说，真正还是会颠覆一些行业，但颠覆的过程中，实际上是对，就是对大家的生活品质，实际上是从很多很多方面是有这提高的，对吧？这些我觉得，但是都是长期的。我是觉得说，就是想说把这个认为是以炒股票的形式关注区块链这个行业的话，可能能赚到一些钱，但是也有可能赔得很惨。刚才龚博士讲到，就是说当你以炒股票的心态去关注区块链，可能赚一些钱，也可能赔得很惨。那夏博士，你觉得应该以什么样的心态来对待区块链呢？对，我觉得这个和那个多数人的想法差不多哈，就我们肯定不是币圈，不是为了炒币来的，更多的是把它看成那个我们所经历的，对吧？90年代初期中期的时候，就是公立咱们那个时候进到散的时候，正好是互联网开始Web 开始启动了，对吧？然后完全是一场革命，所以这也是一场革命。这革命呢，刚才那个吴总呢已经讲得很清楚哈，我们非常认同。就是我认为是两点，一个呢就是信用经济一个信用体系，尤其在中国这么缺乏信用的地方，对吧？一个信用的打造，所以信用的背后就是它是一个看不见的一种法律的体系，一个有技术上有一定的依赖，对吧？它不完全依靠技术，但是技术在里面多多少少起到一定的作用，对吧？有一定的约束力，这是一个信用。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在鼓吹我们认为特别看好的，包括安佛也特别看好，就是我们刚才讲这个通证金融，就你有了 token， 这个所有 everything tokenized， 所有东西都被 token 了以后，然后这个事情呢就完全可以用一些金融的规则
来这个运作，对吧？来运作。那这里面呢，主要是刚才吴总也特别在强调，就是好人有好报，对吧？你怎么能够通过这种手段，就你自己搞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微观一点的、简单一些的，但是又特别有效的、又很靠谱的一套激励机制。哎，这个呢跟炒币不一样，那不是为了发大财，但是呢是确实让这个社会可以很健康，这是特别积极的一个社会效应。今天我们讲这话题呢是区块链的全球协同的这个场景、应用场景和前沿技术啊。讲到这个前沿技术，你觉得在下一代区块链的技术应该会是怎么样的呢？会不会跟这些人工智能啊、IoT 啊这些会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最后？来，龚博士，我先讲，我是觉得说啊，就是区块链其实已经被误导了很多，就是说再往什么人工智能那，我觉得现在其实谈的都太早了。我其实想讲就是说，区块链的，因为区块链的它这个发生这件事儿啊，就是说是有几个很独特的地儿。一就是它比特币这件事是悄悄的发生的，虽然是公众，就是不是藏着的，但是它是悄悄发生的。那大概一旦爆发了以后呢，就它形成了一些说法，一些东西，这些说法呢就是冲力是很大的，就是你理性的人站在那儿想挡着这个潮流，你不太能够挡得住，因为所以就变成很多我认为不是很准确的，或者说甚至误导的概念就被一直在讲。你譬如说讲，譬如说这个所谓去中心化，大家一提说去中心化，好像就说不去中心化就不行了，这个肯定是不对的，对吧？那还有一个像以太坊说这个什么智能合约，大家一提智能合约，好像就跟说圣经新版出来的时候，就是好像什么什么都智能合约。然后呢，我就其实同意有一个人的说法，就是以太坊上的所谓智能合约是既不智能也不是合约，就是说，因为它是非常 stupid 的一种 program， 对吧？一堆代码。而且呢，合约就是说出现什么没有预测好的情况下，咱俩坐下来商量，原来是签了这么一合同，今天突然地震了，在这种情况下咱们怎么解？那要是说所谓要用它那种智能合约，就是说咱们得事先把地震的可能性都得放进去，咱们怎么可能说遇见说地震是5.6级还是4.5级在哪儿？咱们今天几分就不可能的，对吧？所以它既不智能也不是合约，那到底是什么呢？而且是什么？就是一段程序，对吧？而且就是即使是程序，也写得很差。为什么呢？很差。就是说，你要是想达到合约化，这我们做学过计算机语言的人都知道，就是说。哦，还有一个概念，就跟这个像大家一听是叫什么图灵什么完整，那个是最扯、就是、最瞎扯的。Turing complete 好像这是怎么着了似的。那拿出一个术语瞎拽，这个是。对，那其实这是其实最相反的，就是说你要是想做合约的话，你是要更加去 constrain 那个 language， 就是你要更它给它设限的，对，反而不能通用，越通用越容易出错，对吧？所以。你是要更加强的，可是以太坊那些都就是一个通用语言，你怎么可能写出安全可靠的合约来？所以前阵什么道出什么问题，大家说这是必然的，对吧？所以包括这东西，包括挖矿的技术，是不是唯一的技术，对吧？我觉得这些都是一大堆都是不正确的东西。可是呢，因为比特币里头吸了多少个钱，对吧？这个。以太坊里头吸了多少钱和剩下各种的 ICO 里多少钱，这些钱都进去以后就造成一个洪水，就很猛了。实际上就是说那往下怎么冲，这个很难预料。所以你现在讲什么人工智能这些东西，我觉得就是说太远，因为它现在已经这个道已经偏了。我觉得在某个时间点里头，因为什么原因我也不知道，但是呢可能会先把这个河水这个道给搬正了以后，咱们再讲说里头再输入什么智能？所以这个事儿，他那个，因为我们也看过那个项目，什么把区块链和人工智能，那个纯粹是在炒风口，对吧？真是在那炒作，这个糊弄外行。所以这个事儿呢，我观点就回应那个戴安娜说的，这个很有意思一个问题。就我是觉得，我也很认同你刚才你说，就是我们应该有一次安度，就是安度把这个东西再回过来。因为什么呢？因为区块链呢，它是确实是悄声无息的，它2009年开始。所以中本聪发布一个东西，其实那个时候就是做这种那个分布共享的东西呢，其实以我来看它的设计还是跟前面那些东西都有关联，对吧？就是比如说
当时我也参与那个开源的项目，就是 BitTorrent BT 对吧 ？BT 有很多东西，对吧？就是那种，它是这么过来，它有一个严格的过程，它有一个发展过程。这个发展过程呢，关键是什么呢？就今天走到今天这一步呢，它是深受这个比特币的影响，就发币的影响，或者说你深受币圈的影响。也就是说，你这个整个区块链现在围弄来动去，你说为了币圈设计，这个肯定就不有问题了，是吧？所以我们现在呢，一个是刚才一开始公立也就讲明了，对吧？咱们有链圈，然后还有用圈，就尤其是从应用角度，那我们比较看好呢，就是从应用里面发掘一些问题，对吧？就是我们就特别觉得特别有意义的一件事情呢，就是通过参与到安否这样的一个大型的项目，它是全球大规模的一个协同，然后有上亿的用户，对吧？然后这是 C 端的，然后 B 端的话也是这个可能是达到千万级的这样的机构参与，然后在这种情况下，这个区块链应该怎么设计？那完全就不一样，对吧？你像跨链的问题，那你的跨链的这个就复杂度就要增加很多了。但是我相信呢，以公立的这个聪明才智的话，他肯定能找到一个相对来说很简单的方法设计出来。就是说，我觉得你做应用绝对是对的，就是说你完全可以抛弃什么，不用管什么比特币、以太坊什么这种东西，你就是针对应用，我要的什么 property， 我要什么 feature， 对吧？自己去设计一套 solution， 可能是非常简单的，对吧？首先，他那个就比如说，就是他那个工作量证明那个挖矿那些，那是为了币，对吧？那币呢，那是数字黄金，我诚心就是让你那么难整出来，对吧？很费劲，对，那个要耗到那么多电，挖矿那个是没有什么必要的，它是只是一种方式而已，对吧？就并不是那个不是必要的。另外就是说，你说互联网起来，其实互联网也不是说一个谁说我搭了一个互联网，全世界人就在用，对吧？实际上是它出了一套技术，又慢慢的搭起来的，就是我跟他连上，他又跟吴总联系，吴总又跟丁连上，就是说慢慢的这么起来的。我觉得这个跨链实际上就是要追求这种效果，就是说你是要大家共存，然后之间共享，然后互相之间做，就是比如现在讲这个就是分布式应用，对吧？好多人搞区块链的觉得分布式应用好像是新大陆发现了。这分布式应用早就有，对吧？已经几十年了，几十年就有。那只是做法是不一样的 ，Java 里的也有，其他地方也有，对吧？所以分布式应用不是在一定要在链里头做，对吧？分布式应用是要在链和链之间去做的，什么一直就有。对，所以这个事情呢，我们相信，对吧？像功利博士这边呢，他就我们不管他叫区块链3.0也好，还是叫4.0也好，肯定有一个新的，对吧？技术题，这是我们所关心的。前沿的技术，而且也是我们投资所关注的领域。其实最后就归到这个吴总所说的，就这个技术啊，就看是什么人在用，好人，然后呢用这个技术做了好事，最后呢得到了好报，这个是未来就是功利博士所说的能够把它呢搬上正轨，这也需要很多的好人一起来参与，最后呢把它变成一个能够在上面做好事得好报的地方，是吧？好，我们到这儿呢时间就差不多了。谢谢大家的收看。